吼，足欢迎所有的爸爸妈妈拢来到这个双联教会吼，啊，你甲你的小朋友去4天，啊送来遮，啊因拢学习足侪，啊我感觉因为拢足快乐的吼，拢足快乐的对无吼？虽然有足侪话因拢听无，但是我相信讲吼。这种语言是慢慢来的，伊嘛无法度英文一个就听有啊嘛，一个就会晓讲啊嘛吼。所以语言是慢慢来的，就是爱有学习的环境吼。来，咱今仔日只看的是咱大班的小朋友、大班的小朋友吼。
我是阮所的内容罗干龙，进了路有啥物消息赶快过来。报告大王，啊咧，啥物货？慢慢讲。有一个人牵一只驴仔，载真济物件对遮来。真好，进了路大家比互好势。迄时有一个生理人，趁了袂少钱，也卖真济货物转来。春梦一些江江灯，看后阳高上灯，为救高山灯，高山灯，阳双。做人力趁袂少钱，长期会通话无囝，买遮济物件，会通丰收一下。只是美丽的山插头下命令啊！进了手啊！服侍的利未人，拄好要动去，对遐经过。拜上帝今仔日是上着欢喜，因为上帝将古来听咱行志。有妙！伊迄是啥物声？哦，啊你即个人哪会遮无小心？啊，行山路毋着爱石盘，你知无？以后爱较小心嘞。毋知山头走啊无？我赶紧离开才好。日头请赢赢，虽然过性命。利未人就安尼走去。这时，阁有一个伫教会服侍的祭司对遐经过。有命！在耶稣的行志，日子徛伫身边，伊地看我拢无你，我想起伊。救命！迄是啥物声？哎哟，互叉叉手夹啊！我毋是告诉你，我毋是甲恁讲，出外爱祈祷，上帝才会保护。受伤遮尔严重，我嘛无甲大。沙叉毋知影走啊袂，我要赶紧转去啊！愿上帝保护你。这时，阁来一个撒玛利亚人，主地有人做真工的顶，亲像一家将花蜜是照讲边。这世间是黑暗，这世人就痛，咱就将伊讲对人之道。救命！迄是啥物声？原来是一个互山叉手夹的犹太人。撒玛利亚人和犹太人是无往来的。撒玛利亚人马上
伊包起来，互伊穿衫，扶伊骑就路啊，载伊到最近的客店去。因为伫半路拄着一个无相差拍伤的人。请你请一个上好的医生，甲伊交伊交出。毋免安尼，世间亲像你即款的好人真正真少。做人的人最真甲会定，亲像一枝情花，蜜情就光明。一世间是无限，济人着同，咱着笑伊到。台语赢 ，Happy Happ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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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乐台语赢，你要来我要来，快乐台语赢 ，Happy Happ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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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乐台语赢，你要来我要来，快乐台语赢，好数好去玩，大家都会有你的台语。Happy Happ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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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乐台语呀！你要来我要来，快乐台语呀 ！Happy Happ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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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乐台语呀！你要来我要来，快乐台语呀！好数好去玩，大家都会有台语。Happy Happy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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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乐台语呀！你要来，我要来，快乐台语呀！非常感谢伫这段时间恁欢喜甲囡仔送到这个所在，因为恁知影母语的重要，因为母语是咱的根，咱若无通过母语，就无度将咱的意识，咱所要想的话，爱通过母语来讲咱真好势。咱知影。伫顶年底，咱的国家宪政，咱的立法已经通过国家语言法，通过国家语言法，已经成立台语电视台，伫迄个台语电视台，即目前伫北市14台。所以咱等于是会当看14台，是台语电视台。这个电视台是全部拢总用台语的讲话，甚至用迄个台语文来做伊的迄个啥伊的字幕包括新闻剧，也是迄个风景的介绍，人文这个介绍，咱大家专门。通过这个，咱来做伙来做这个台语的运动。那上个教会有这个机会，担当这个这个推广台语电机伫台湾这个这个保育电机的工作。4天的时间其实真紧啦，2年就过我相信咱每一天若拢有来参加，恁会发现每一天的内容其实拢真丰富，有
有真侪学习吼。虽然我无法度全时间和恁做伙吼，但是我等于拢会问阮囝啦吼，讲哦，恁今日上啥会学啥会，所以我大概拢了解恁有教啥吼。我相信。即款的机会通过教会支持咱会当做伙有这个营会，当做伙来学习这是真重要一个机会。所以你明年若想要报名，你爱紧注意迄个报名的时间因为真侪人咧反映讲，咱像拢袂赴报名啦，就是无法度爱请恁爱注意迄个时间我要搁大家报告，咱这4天的营会结束了后，咱每一个礼拜日早起时另外有自动的台语文的班，伫咱教会每一个礼拜日的9点到9点50，伫咱的家长的群组内底有发这个消息，咱家长若愿意，互囡仔更较侪有机会来学习台语，来练习台语，咱会当来报名，伫这个群组内面来报名，来参与这个活动。我相信通过安尼。咱家长会当做伙来合作，帮助囡仔伫学习台语顶面会当更加进步我大家看恁的表演，实在是非常的精彩啦短时间恁会当有遮尔啊好的学习，遮尔啊好的表演，实在无简单。新加场，打水场，吃米丸。讲我好甲真大声。讲我好甲真大声。安怎骗得了？一个囡仔较老者3个大人，是一个囡仔较老者3个大人。若阮迄个出世的囡仔来起来，我是属于第一个出世的囡仔。记得他好的电话，提示，一样，为什么呀？要光光，一样嘛，要光光。鼻子平，圆了，谁打的？来个 A， 来个是啥物？公鸡。哦，我以为是公鸡嘛，可能是母鸡啊。好来，你答对也出紧来，啥物是后啊？杯子。好来，杯子。大杯子还是小杯子？小杯子。小杯子，我听看，看啦。卡拉。啊嘛人讲卡拉鸡。卡拉鸡。好，因拢是咧讲怪鸡，吼，就是挖土机。同款哦，你有拍角的，放咧顶头；无拍角的，你叫脚问出来。是，安家。不是。
嘞？不是。真正。啊，毋过遮尔济花，这类感觉无好食，这类嘛无好食。这类好食。